吃苏打粉。哎，可以可以，非常好啊。喜欢吃苏打粉。可以吧，就是有点遗憾了，8-5。比赛之前你有没有想到跟他打成这样？其实也没有，意外超常发挥了。可以可以啊，可以可以。我也不知道。自己就是在那种进攻方面做的比较好，但是这个进攻的杀伤力高，还是这个准头有点差。好，基本上今天接他打过来的球，基本上都磕的没磕丢。好球啊！你觉得如果下次再跟他交手的话，你在会在哪些方面做哪些方面？这个我还会在这发球和接发这方面做得好一点，看清别人发的旋转。哦，漂亮！今年11岁，总共打球打了5年，进体校之后是打了2年，海淀体校。一面反脚，一面长脚。那一开始先打的反脚，然后过了1-2年再打长脚。因为那启蒙教练就是打我这种打法的，长焦这多一种手段，主要现在还得把反焦踢上去。就是要这种打法要打回合多，把人家耗死，人家很基本上我过去球都是飘的。然后在长焦只是一种辅助手段，最重要的是反焦。就是在这个飘和怪上，得分手段就是去把正手下旋球进攻。打法就是发长的，发一大奔，然后我磕过去，人一板冲我就没了。那个陈正奇是基本上跟我打就没有冲过几个。就是之后上初中之后学习好就学习，乒乓球作为一种就是现在的说就是娱乐，就跟接着打球吧，学习也不能落下。